再来看宜兰头城的大坑哦，因为海涌真大，海波啊已经倒退九几啊百公尺，网状角拢看现现。地方是望讲哦，当地应该设至少20公尺高的坡花，才有法度让海水湾流的时未淹入去社区。第一河川局是强调讲，当地目前哦不应该无啥危险，会继续监测，请民众唔免伤过烦恼。沙坡严重落落去，断层比人比较高，大约3公尺。用来高山的巴掌甲拢通出来。宜兰头城大溪地区最近受灯影侵袭，造成沙坡严重退旧，后在地人真烦恼。像目测啊，像现在涨潮的话，以前涨潮还会有大概离海啊离海岸线大概还有120公尺。那现在的涨潮，现在还不是最满的，现在只剩下可能10公尺而已。海洋一直下，民众烦恼安尼侵袭落去，大溪地区的沙坡会全部消失。因为提出空气度一比，推测挖一个月来沙坡已经消失挖百米。镜头来到头城海水浴场过几米的沙坡，即马只剩石头。加甲大溪同款，伫乌石港兴建了后，受毒体效应的影响，沙坡一直消失。警方认为，公部门应该思考伫当地新设20公尺高的堤防，搁伫外边空包装角，才当避免海水淹入社区，守护民众生命财产安全。一旦海浪翻过堤防，淹水的就不只是大坑里，而是整个旧头城市区。所以问题是非常严重。那按照过去 的一个经验，过一阵子之后，它的漂沙自然会再回来。那我们局里面也会持续的监测。第一河川局表示，去关关的堤防会严重影响景观。那位置自然海岸是国际永续指标之一，中央的政策也是安尼。国际海岸已经无过将建人工化海堤，无将当地的海岸堤甲现有的海堤，拢也无安全性的问题，功能正常，会继续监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